今天本來要去爬山，不能爬了，下山。大坑1號步道全長1.6公里，來回約2個小時。前段連小朋友都可以達成，雖然這次沒有爬完全程，反而中途發現這個適合親子出遊的好地方。平衡，適合小朋友來消耗體。大坑體能訓練場擁有12道關卡，通通都免費挑戰。這裡有停車場，也有廁所，真的好友善。導航搜尋大坑1號登山步道停車場，走大約10到15分鐘就到嘍。不錯，沒錯，就是有蚊子而已。追蹤，有點丟臉，還是塗掉。